嘿，兄弟们，先问个扎心的问题，你觉得养一辆普通 SUV 一年得花多少钱？我告诉你，答案可能让你大吃一惊，一年的保养维修费搞不好就快1万刀了，是不是感觉钱包一紧？别急着下结论，事情没那么糟，不是所有 SUV 都是烧钱的祖宗，有些车就是耐用王的本命，几十万英里跑下来，除了正常保养，基本没啥大毛病。所以今天我这个省钱小能手就给大家搞个盘点，9款超省钱的 SUV， 他们不光修车省钱，保险和卖二手的时候也不亏，妥妥的精明之选。顺便我还得给你们排个雷，说说延保这玩意儿到底在什么时候是神助记，什么时候是智商税。光说好的可不行，我也会亮出黑名单，聊聊那2款能让你血本无归的坑爹车，选错他们。比投资失败还心塞，想找个从买来到卖都省心的 SUV 吗？那还等啥？跟我来，马上开聊。第9名，斯巴鲁傲虎，这可是款超有故事的 SUV， 它算得上是跨界车细分市场的开山鼻祖呢。想当年，上世纪90年代那会，旅行车在大家眼里可无聊透顶。不过呢，斯巴鲁就很有想法，给旅行车加装了一些看着特别粗犷的包围，还配上了对称式全时4驱系统。就这么一搞，家庭用户可就有福了，一下子就有了一款啥路况都不怕的车。不管是雪地、泥泞小路，还是每天在高速上通勤，傲虎那都能轻松应对。更让人惊叹的是，大多数傲虎都特别能跑，轻轻松松就能跑超过20万英里。车主平时就定期换换机油、刹车片就行。我自己就亲眼见过跑了30万英里的傲虎。不过这有个前提，就是车主得好好保养。也正因为这样，修车师傅们都得承认，这傲虎很少进修理厂，保险公司也喜欢它。为啥呢？因为傲虎拿到了 IISS 的顶级安全评级，车更安全，保费自然就更低。这么一算，车主不光能省下不少修车的钱，每个月交的保险费也少了。不过呢，傲虎入门级的 2.5 升水平对置发动机动力是不算强，但要是你把它升级成 2.4 升涡轮增压发动机，那就不一样了，能有260马力呢，而且耐用性一点都不打折。我喜欢傲虎还有个原因，现在好多 SUV 都把全轮驱动当成贵巴巴的选配，可斯巴鲁直接把它当成标配，这样一来，车子的磨损更少，稳定性更好，后续需要花大钱维修的情况也少得多。要是你想买傲虎会挑的话，2020款那是最佳选择，它有现代化的安全科技，可靠性也是杠杠的，而且买它的二手车价格也不会贵到让你倾家荡产，性价比超高。第8名，丰田 RAV4， 这可是美国最畅销的 SUV 呢，这可绝不是啥偶然情况哈。丰田呢可是把这款车给打造的相当完美，开着它特别容易上手，就跟玩似的，底盘也特别结实，感觉就算遇到啥坑坑洼洼的都能稳稳当当过去。再说说它的发动机，嘿，那感觉就像是专门造出来要把竞争对手都给比下去的。最让我惊掉下巴的是，老款的 ARV4 经常能跑超过30万英里，而且都不用搞啥大的维修。我就见过2010年款的，到现在还在用原装的动力系统，跑起来那动力还是杠杠的。咱都知道丰田汽车可是出了名的耐用，就因为这个 RAV4 的保值率那叫一个高，真不是我瞎说。二手的 LAV4 卖的价钱经常跟本田或者福特那些全新的竞品差不了多少，这保值程度那可是大多数 SUV 做梦都想要的。不过呢，新款的 RAV4 用的是 2.5 升4缸发动机，性能上可能是稍微有点下降，开起来也不是那种特别让人兴奋的感觉。但咱换个角度想，这对你的钱包可是有好处的，就靠着它这高保值率和可靠性，这妥妥就是理财之道啊！买丰田 RAV4 其实不难，关键就在于它可靠而且保值，不像有些车刚从车行开出来，价值就折了一半。RAV4 就跟储蓄债券似的，等过个几年，你想出手了，还能有一笔不错的回报呢。家人们，排名第7的是讴歌 RDX 啊，这台车可能在美国就是个最容易被低估的豪华 SUV 咯，你们知道不？这对咱这些买车的人来说，那可真是好事一桩。为啥这么说呢？你看啊，别人都一窝蜂去追宝马、奥迪和奔驰了，这 RDX 呢，悄咪咪的就给咱提供跟他们一样的豪华体验，可价格只要人家一半，而且啊，那些让人头疼的保养问题在 RDX 这儿基本不存在。它的秘诀是啥呢？从2013年到2018年，这 RDX 和本田 Pilot 用的是一套动力系统，这就意味着啥？你能拥有一台贼耐用的 3.5 升 V6 发动机，再配上本田那经过了无数考验的6速自动变速箱，坐进车里头是豪华的内饰，软软的真皮座椅，隔音也好，科技配置也先进，它就跟穿着西装打着领带的本田 Pilot 似的。有意思的是，德国那些豪华 SUV 新车刚出车行就开始狂贬值，这 RDX 呢价格稳得很，一辆2013款的讴歌 RDX 卖价通常都比二手的丰田 RAV4 还低，但你花这钱能得到更大的空间、更多的功能，还有豪华的乘坐体验，就花个买经济型 SUV 的价钱。
这简直就是防贬值的妙招啊！现在很多买车的人完全不把可靠性当回事儿。好多 RDX 车主都讲了，车开了15万英里，除了正常保养，啥毛病都没有。你让宝马 X3 试试，能做到不？而且这 RDX 变速箱维修费用也就不到$5000。更关键的是，它毕竟是豪华品牌，保险公司对它的分类也不一样。不同保险公司收的保费有差别，你实际掏的保费很可能比买辆全新的福特翼虎或者雪佛兰探界者还低。开着这车又豪华又舒适，用车成本还低，多美啊！第6名，现代圣达菲 Hyundai Santa Fe， 这名字一出来，估计好多人得惊讶一下。咱把时间拉回到10年前，那时候现代汽车的可靠性真是没啥人提，口碑不咋地。但是圣达菲一出现，直接把这局面给扭转过来了。为啥这么说呢？这里头有个隐藏福利，保修保障。现代汽车跟起亚一样，给圣达菲这款 SUV 提供的动力总成保修是10年或者10万英里，这啥概念呢？就是说，就算车出了啥大毛病，你也不用自己掏钱去维修，厂家给兜着呢。对于那些上了年纪开车就图个安心的老司机来说，这基本上就跟买了一份延长的保修服务一样，而且这费用还直接包含在买车的钱里了，不用额外再掏，这可不是我瞎吹啊。好多圣达菲车主实际开下来里程都超过20万英里了，平时也就换个机油、刹车片和轮胎啥的，其他维修保养啥的基本都不用搞。除了可靠性高，圣达菲的燃油经济性也特别好，而且它的二手车残值一直在往上涨，你要是开几年不想开了，卖出去还能多卖点钱。还有啊，它的保险费用一般比竞争对手都低，像吉普、大众这些车保费都比它高。所以说啊，要是你想买一款既经济实惠、可靠性又高的 SUV， 那选圣达菲准没错，绝对是个明智的选择。第5名，雷克萨斯 LX 这玩意儿在豪华 SUV 里那简直就是个装甲坦克。你瞅它，座椅是真皮的，车标锃光瓦亮，可实际上啊，它本质就是一辆丰田兰德酷路泽，这可是个传奇车型，别的 SUV 不敢去的地儿，它能撒欢了跑。而且这玩意儿的使用寿命那叫一个长，比有些人还房贷的时间都长呢。雷克萨斯 LX 这些车厉害得很，大家都知道它行驶里程能达到40万到50万英里，在非洲和中东的一些地方，有些车跑了超过100万英里，那都不带打个嗝的。新款的 LX60 系列把这种坚不可摧的耐用性给传承下来了，还裹上了一层豪华舒适的外衣，开起来那叫一个得劲儿。不过呢，它也有个小毛病，就是油耗有点高，预计每加仑汽油也就跑个15到17英里。但是它最大的优势就在于可靠性，这一点能把德国竞争对手都比下去。你想想，一辆奔驰 G 级越野车随随便便修一回就得花个$2500，这搁谁谁不心疼啊？可这雷克萨斯 LX 就不一样，定期换个机油，做个基础保养，就能一直健健康康的跑。而且啊，这玩意儿几乎不咋贬值，二手的 LX 车型照样能卖出个让人惊掉下巴的价格。为啥呢？因为一旦你买了它，那可能这辈子都不用再换其他 SUV 了。要是你既想要极致的奢华，又想要车子耐用，还寻思着能保值，那雷克萨斯 LX 绝对是个不二之选。真的是坚不可摧啊！哎，先别着急划走啊！要是你喜欢咱们今天说的这些内容，现在就点个赞，这对咱频道可太重要了。相信我，下一辆要介绍的 SUV 绝对能颠覆你对日本汽车工程的看法，耐用得让你怀疑人生。嘿，各位朋友，今天咱们来聊聊马自达 CX-5，这台车可厉害了，成功冲进了前4名，这就说明啥呢？你根本不用在时尚和可靠性之间纠结。现在市面上大多数紧凑型 SUV 开起来就跟家用电器似的，没啥驾驶乐趣。但马自达 CX-5 可不一样，它能给你带来超心动的驾驶体验，它操控特别精准，外观也动感十足。而且啊，只要你好好保养，这车子跑个20万英里轻轻松松。我最喜欢 CX-5 的一点是，它跟好多竞争对手都不一样。好多车都用 CVT 变速箱，可 CX-5 配的是正儿八经的6速自动变速箱，这变速箱换挡更平顺，可靠性也更高。就这一点，以后能给你省好几千美元的维修费用呢。Repairpo 给 CX-5 的可靠性打了4.5分，满分5分。车主们的实际感受也证明了这个评分是靠谱的。当然了 ，CX-5 的车厢空间比 RV 飞或者 CR-V 稍微小那么一点，不过呢，你少了点空间，却能换来更高级的驾乘感受和更好的驾驶体验。从经济方面考虑，这也是个挺明智的选择。它的二手车残值很坚挺，年度维护成本也比大多数同级别竞争对手低。第3名，斯巴鲁森林人，这可是款紧凑型 SUV， 那质量杠杠的，几乎就坚不可摧。消费者报告给这斯巴鲁森林人评可靠性的时候，足足给了98分，满分100分哦。这在汽车圈里基本上就是最接近完美的评分啦，能有这成绩可太牛了。
接下来咱聊聊大家最关心的问题，就是斯巴鲁的 CVT 变速箱。10年前呢，这变速箱确实有点小毛病，但现在不一样了，斯巴鲁已经把这问题解决得妥妥当当的。只要你每开3万英里就去换一次 CVT 变速箱油，那些之前让人头疼的问题就都不会出现。这 SUV 能顺顺当当跑个几十年，很多车主的森林人都开超过20万英里了，一点毛病没有。而且啊，斯巴鲁这牌子粉丝超多，好多人都是忠实拥趸，这就导致他家车的二手车残值特别高。啥意思呢？就是等你想换个更好的车的时候，把这森林人卖出去，能多卖点钱，比日产、福特这些竞争对手的车可划算多了。再看看这森林人车上的配置，全时4驱系统那可都是标配，安全评级也是顶级的，油也不咋费，比好多中型 SUV 都省油。这么多优点加一块，这森林人简直就是 SUV 市场里最明智的选择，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咱今天聊的这位是 SUV 江湖里的老二本田 CR-V。别看是老二，可他最近是真把老大哥丰田 RAV4 给拉下马了。这俩家伙这些年就跟冤家似的，常年死磕。但这一代 CR-V 是真有两下子把 RAV4 比了下去，好开，配置高，还省钱，这仨是他的硬核本事。先说好开，开过的人都说 CR-V 开起来跟轿车似的，指哪打哪，特别跟手，一点不笨重。再说安全，现在买车的都关心这个 CR-V 给你的安全感是标配，不是选装，该有的安全配置它一样不少，全给你配齐了。最后是省钱，这可是咱们老百姓最看重的。官方说一箱油能跑30英里，换算过来就是100公里不到8个油，城市里开堵个车什么的也就8、9个油，相当省心了。但要说最牛的，还得是 CR-V 的皮实耐用。我给你说个事儿，你听听吓不吓人？一辆2000年出的2代 CR-V 都开了快50万英里了，换算过来就是快80万公里，这是什么概念？这就意味着一个普通家庭天天上下班，一到假期就全家出去自驾游，就这么开上10几年，这车除了正常保养，愣是没出过大毛病。这种牛 X 的骨灰级耐久性，放眼全球找不出几台。正因为它皮实又安全，连保险公司都特喜欢它。为啥？因为在最严苛的美国公路安全保险协会 IHS 的碰撞测试里， CR-V 能拿满顶级安全加选的评级，这就意味着出险风险低，你每个月交的保险费都比那些问题少年 SUV 比如 Jeep 切诺基、福特 Escape 之流要便宜不少。而且本田车保值率高的名声 CR-V 也给扛起来了。你看那些二手车市场， CR-V 的价格就是坚挺。所以等你哪天想换车了，你会发现这车没怎么亏钱，能卖个好价钱不心疼。所以说 CR-V 这款车用实际行动告诉你，家用车不一定就得是乏味的代名词，它安全、省油、经久耐用，把咱们老百姓最关心的几样事儿都给你做得妥妥当当，这才是真正懂咱老百姓的好车。排名第一的是本田 HR-V， 它可以说是 CR-V 的小弟，这俩就跟亲兄弟似的。HR-V 跟 CR-V 一样，皮实耐用。你可别瞅着 HR-V 尺寸小就小瞧它，它可是市场上最靠谱的小型 SUV 之一。毕竟背后有本田那传奇般的造车技术撑着呢。好多车主都反馈，这 HR-V 开个15万到20万英里，基本都不用大修。而且因为它比 CR-V 小1号，油耗也更低，在高速上跑最高能达到每加仑34英里呢。同时它的安全评级也是本田里顶级的。保险公司也挺待见这款 SUV， 为啥呢？因为 HR-V 出事故后的维修费用低，保费自然也就合理，所以它也是长期持有成本最低的 SUV 之一。当然了，它动力肯定没法跟大型 SUV 比，但要是日常开车，偶尔来个小旅行， HR-V 的可靠性那是杠杠的，很难有车能比得上。就跟它大哥 CR-V 一样， HR-V 的二手车保值率也高，以后你想换车根本不用担心贬值的问题。咱刚才说了值得信赖的 SUV， 接下来咱得说说反面的，有2款车你可千万别买，说出来可能会让你挺意外的。兄弟们，咱今儿额外给大伙儿提个醒，有这么些车型那可绝对得避开。就比如说 Jeep 牧马人，先别急着喷我啊，我可不是说这牧马人不好，它那可是史上超有标志性的 SUV 之一呢，好多人都稀罕的不行。但咱得明白，销量好可不代表它就可靠。实际上啊，最近这新款牧马人问题一堆一堆的，你说它是周末越野撒欢的大玩具，我看更像是个填不满的无底洞。好多车主都反馈，这车经常闹电气故障，不是这儿没电了，就是那儿短路了，而且还漏油，悬挂系统也老出毛病。最要命的就是那臭名远扬的死亡摇摆，你开车在路上稍微撞到个小颠簸或者小坑洼，整辆车就跟发了疯似的剧烈摇晃，这谁受得了啊？还哪来的驾驶信心啊？别提多吓人了。更闹心的是，这牧马人在碰撞测试里表现那叫一个差。
IS 的评级那是勉强及格，这安全性真让人心里犯嘀咕。保险公司也不傻，人家都知道这情况，所以呢，跟其他那些靠谱的 SUV 比起来，牧马人这保费高的离谱，简直就是抢钱。所以啊，除非你就乐意把周末都耗在修车厂，而不是开着车出去浪，要不然啊，这牧马人你可千万别买，就把它留在经销商那儿得了。咱今儿接着聊聊 SUV， 有一款车您可得留个心眼，那就是福特探险者，特别是2010年代生产的那些车型。从外观上看呢，这探险者那真是挑不出毛病，宽敞的大空间、时尚的造型、各种科技配置也都给您安排的明明白白。怎么看怎么像一款完美的家用车，可实际上呢，这发动机舱盖子底下的问题很快就暴露出来了。最闹心的就是变速箱故障，好多车主都反馈说，换挡的时候感觉顿挫明显，还老是慢半拍，甚至有些车跑不到10万英里，变速箱就彻底罢工了。您知道修这玩意儿得花多少钱吗？通常都得$3000往上，就算换零件，也不一定能彻底解决问题，指不定哪天又出幺蛾子了。除此之外，还有水泵漏水、电器故障这些事儿，时不时就给您来个小惊喜，而且这车还时不时闹个召回，把车主们折腾得够呛。这探险者啊，本来是想给咱帮忙的，结果成了让人头疼的准儿。保险公司也不傻，早就注意到这情况了，因为理赔率高，再加上碰撞测试成绩不稳定，保费那是蹭蹭往上涨。在中型 SUV 里头，这探险者的养护成本那可是名列前茅。所以说啊，虽说探险者这名字挺有历史底蕴的，可要是您一不小心买错了年份，那您花在修车厂的时间说不定比开车的时间还多呢。我看呢，您还是选咱之前介绍过的那些可靠的 SUV， 这福特探险者花钱的速度比您说出延长保修这几个字还快，分分钟就能把您钱包掏空。其实啊，选 SUV 最聪明的办法不是看价格低不低，也不是看车标亮不亮，而是要看它进修理厂的次数少不多，安全评级高不高，保险费用便宜不便宜，还有就是开个10年20年之后，二手车还能值多少钱。所以啊，咱们这份 SUV 名单里的真正赢家可不只是看马力有多大，外观设计有多酷炫，更重要的是让人心里踏实，钱包也不受委屈。您想想，一辆可靠的 SUV 能给您省多少钱呢？维修账单少了，去修理厂的次数也少了，保险费还便宜，二手车卖的时候还能多卖点钱，前前后后省个好几万都不是事儿。可要是买了辆不靠谱的 SUV， 那可就麻烦了，钱花了不说，还耽误您的时间，消磨您的耐心和信心。每次坐进驾驶座都提心吊胆的，生怕半路上车出毛病。还有一点很多人都忽略了，您买这些值得信赖的车省下来的钱，说不定都够付下一辆车的首付，甚至全款都没问题。换句话说，现在选对了 SUV， 就是在给自己的未来投资。这台车会随着时间和里程数不断给您回馈。有一辆真正让人放心的车，能彻底改变您的生活方式。您再也不用早上起来担心车发动不了，也不用担心半路上抛锚导致保险费蹭蹭往上涨。您可以自由自在地带着家人去旅行，一直开到退休，都不用担心车子撑不住，这才叫真正的安心呐。所以我就问您，未来10年甚至20年，您愿意选哪款 SUV 陪着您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您的选择，我可太想听听大家的想法了。别忘了订阅咱们的频道，我这儿还有好多汽车选购的内幕技巧呢，能帮您省钱，保护投资，让您精明购车，从此告别那些让人又惊又喜的维修账单。